这一次，呼日勒苏赫总统来华进行国事访问，是我们党的20大顺利召开之后不久，中国接待的重要的周边国家元首来访之一，也是他去年就任总统之后首次访华。刚刚习近平主席同呼日勒苏赫总统举行了正式会谈，就双边关系和共同关心的问题广泛深入地交换了意见。我感到这是一次富有历史感、全局感和战略感的重要交流。中蒙两国元首就新时代共建两国命运共同体达成重要的共识，这是这次访问取得的最重要的成果。它也发出了中蒙全面战略伙伴关系进入新阶段、迈上新台阶的明确信号。双方将要发表联合声明，体现上述的共识和访问的成果。从政治上讲，双方再次确认相互尊重独立主权和领土完整，相互尊重两国人民根据本国国情选择的发展道路，坚定支持彼此维护核心利益的努力。在发展上，双方一致同意要用好共建“一带一路”倡议同蒙方的草原之路倡议、全球发展倡议同蒙方的新复兴政策里、中国的两步走发展战略目标同蒙方的远景2050长期发展政策对接这3大引擎，来为中蒙关系深化发展注入强劲的动力。我们相信，在两国元首的把舵领航之下，两国命运共同体建设将走深走实，双方将弘扬传统友谊，深化交流合作，携手推进现代化建设和民族复兴，来进一步打造国与国关系的典范。谢谢。